我是詹淑涵，持续带您关注的是台风消息。现在好像已经有灾情了，新北市的新庄区今天早上刮起的是7级阵风，结果呢，不到8点的时候就发生了工地的鹰架倒塌意外，直接从24层楼高的地方掉落，砸到了对面的民宅。 轰的巨响，鹰架直接掉落在民宅门前。清晨不到8点，住户吓一大跳，赶紧外出查看。很大声，因为我住在那里面嘛，4楼就听到砰，好大声哦。啊，我是没有下来啦，我现在要去买菜才下来看。想买菜只能绕路出去，因为倒塌的鹰架几乎封住整条街。1楼住户屋檐摇摇欲坠，大门窗户被砸坏，停在一旁的爱车也遭受波及。 这起意外发生在新北新庄中正路，刮起7级阵风，鹰架不敌强风，从24楼倒塌，直接砸向对面的民宅1楼，冷气机破损，门口的盆栽也散落一地。因为其实全部都有做得很好的，就是说那个地方是我刚好是盖好的地方，那我也有拉住，可是对那时候的风太大。 台风来袭，新北市府2号就已经提前发函通知建商，工地得做好防台措施。没料到还是经不起强风，酿成意外。这个风势比较大，那导致它部分的鹰架这个有掉落下来。工人忙着清理散落一地的鹰架，建商目前已被勒令停工，直到改善公共安全。台风威胁还没解除，民众还得继续绷紧神经。TVBS 新闻视协员蔡欣瑜新北采访报道。 而在台东，则是刮起8级的强风，受到了地形影响之下，甚至还有焚风呢，也带来了灾情。像是铁花村的摊商帐篷就被吹落下来，多处的路树都被吹倒了，还有电线杆断成2半。这就全毁了，没饭吃了。帐篷支架东倒西歪，摊商看到这景象全傻眼。就够废了吗？ 根本不能用了。电线缠在弯曲变形的支架上，旁边还有散落的铁片及杂物，现场整个一片狼藉。台东铁花村聚落平时户外聚集许多摊贩，然而台东明明没有在台风警戒范围内，一早刮起8级强阵风，连沙包都起不了作用，帐篷被吹垮，物品也散落一地。你们是受损怎么样？就第2次倒帐篷，还蛮严重的。没关系啦，做生意。 不敌强风的还有这一棵将近10公尺高的凤凰木，地点在台东市南岛大道上。相关单位获报，赶紧派人前往处理，还出动了电锯及拖吊车。另外，在台东专校礼堂大门口也有路树倾倒，电线杆更是折成2半，校长宿舍也因此被波及到屋顶受损。 台东滨海公园著名的国际地标向阳树艺术天桥也被摧毁，竹篓一片又一片不断的断裂掉下，管理人员拉起封锁线，生怕会砸到游客。不止如此，世家农也受到了影响，世家的外表因为焚风出现了黑色的斑点。早上出门的时候就发现风很大了，对，然后早上去田里工作看世家园的时候，就有发现说世家的树枝都有被折断了。像吹焚风的话，就是会打到黑掉。虽然台风路径靠近北部，但台东刮起强风，提醒民众台风天出门在外一定要注意安全。TVBS 新闻刘静媛、兰婷采访报道。好，卡努台风的暴风圈呢是预计傍晚才会接触到陆地，当然雨势也会越来越明显。像是台北市的承德路民宅附近，就有一棵老榕树已经是倒塌了。现场状况，连线记者刘婷婷。 各位观众，卡努台风越来越接近北台湾，可以看到呢，在台北市的雨势是越来越明显了。我们现在的位置呢是台北市承德路的一处民宅，但是在今天早上，没有想到在这里有一棵高龄53岁的老榕树，却应声的倒塌了。那其实呢，主要原因呢，据悉是因为这边原本有一个停车场，但是它的架子呢，在昨天就拆掉了，而多年来这个榕树就依靠这个架子呢作为它的支撑，但是没有想到拆掉之后呢，在今天早上卡努台风还没有正式来到台北市之前，但是因为呢，它是带着这个强劲的这个风势，一股的强阵风呢，就直接把这棵树让它倒塌了。那 TVBS 也独家取得了倒塌瞬间的监视器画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画面啊，真的是相当的惊人。主要呢可以看到啊，在早上大概8到9点的时候呢，是原本有2个人呢有经过这一处的这个民宅附近，在马路上走着，但是当时可以看到，其实风势是非常强劲的。但没有想到呢，在这2个人路过，尤其是这个身穿蓝色雨衣的这名男子，他离开之后呢，突然往回头一看，就发生了现场就一个巨大的声响，而这棵老榕树就直接应声倒塌了。可是所幸呢，2人呢是逃过了一劫。稍早我们也访问了这里的住户，来听一下他们怎么说。在里面，我在家里面没有听到的。
就突然一个大声响。对啊。你这边住多久？我这边是超40年了。那所以这个树应该53年了。哎，对，53年了，哎。没有想到会这样。对啊。看起来很危险。很危险，对啊，还好没有压到人啊，都没有压到啊，那压到房子旁边滚都压到了。强阵风真的不容小觑哦，而且呢，我们可以看到，随着这个时间接下来往后推呢，这一天下来的雨势还有风势，预计是越强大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在现场面紧急的要把这个榕树的所倒下来这一块呢，赶快把它来清除，因为就担心不仅是影响到路面的交通，同时呢也会造成危险。TVB 采访团队会随时为您掌握的任何最新信息。目前台风呢是缓步移动当中，而它的导引气流依旧是比较不明显，路径也可能比较不规则，包括了双北、基隆、宜兰地区都要严防强风豪雨，北部最大的阵风可能会达到11级。周四上午9点多，中台卡努影响下，阳明山小油坑不止大雨下不停，眼前雾蒙蒙，还有强风也阵阵而来。上午10点前，最大阵风来到11级。目前它已经进入了我们北部跟东北部的近海。那另外在陆地上呢，也对我们的北基宜这几个地方呢构成威胁。目前卡努台风移动缓慢，而路径也稍稍偏北移动。周4到周5距离台湾最近，影响最剧烈，但因为导引气流进入比较弱的地方，路径移动存在不规则机会。气象局预估暴风圈出陆时间恐怕往后延。我们看到它暴风圈接触陆地的时间可能会在中午过后这个要视它实际的行进状况而定。气象局预估卡努的暴风圈可能在傍晚过后才会出陆，不过跟过去类西北台相比，2013年中台菲特跟卡努相比，距离台湾是比较近，但强度稍微弱一些。不过两者都不是西北台，因为中心没有经过台湾跟澎嘉屿之间。有气象粉专分享，卡努已经小轰，台风上方干燥，云型呈现东西向，表示高压依然顽固，干空气入侵加上结构调整中，目前稍微缩起来，形态不对称，南侧肥厚，风雨最强的时刻还没到。周5开始，中南部的雨才是重头戏。那距离台风本身比较近的大台北地区呢，其实降雨的范围是比较广的。距离台风比较远的中南部呢，在晚上西南风增强之后，它的雨势呢反而会比北部来的更加的明显。从风力预测图来看，双北、基隆、北海岸都要严防10到11级强阵风。南端恒春半岛虽然离暴风圈最远，但因为受到角鱼效应，南屿绿岛、恒春半岛反而有最强偏西风，阵风最大达12级。周5过后，卡努台风远离，气象局也特别提醒要注意后续西南风带来的降雨影响。TVB 新闻综合报道。卡努台风走得慢，说是傍晚才会接触到陆地，这下影响台湾时间势必拉长了。那么关键的影响时间点，要请教气象主播玄统。好，没有错，这个台风走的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慢，它的时速只有3公里，比你走路的速度还要来得更慢一些。但是好消息是，它在过来台湾的这个过程当中它的强度呢是会维持中台，而且它的强度是有再微减弱一些。但是我们还是要留意，因为它的暴风半径很大，280公里很胖，依旧有可能会扫到我们的台北以及基隆等地，所以要特别留意。尤其透过这张图，你可以看到呢，现在在北台湾已经出现了间歇的风雨，所以民众都要多加的关注。那么目前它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在台北的东北方，大概是300公里左右，持续的往台湾的东北角海面来靠近。而现在是近似滞留的情况，就是因为北方的太平洋高压相对来说是比较顽强的，引导气流比较弱，所以它走得很缓慢。那么对于时间呢，影响的当然也就比较长了，包含像是在台北、基隆、宜兰等地呢，都要注意这个间歇性的风雨都会来得比较快。但是我们也为大家做个整理，其实在礼拜4的今天晚上到礼拜5的清晨呢，其实是它影响我们时间最剧烈的时候。到了礼拜5的凌晨的时候呢，它会是距离我们中心最接近的位置，所以要特别留意的就是在凌晨的时候呢，风雨台北会最强。但是到了明天的上半天之后呢，这个台风就会慢慢的转向往北转了。而在预计上礼拜
5的上半天呢，基本上这个风雨就会慢慢的减缓，因为台风已经渐渐的远离。而在礼拜5的下半天，有机会就能解除掉海上的台风警报。但我们还是要带大家来看，在这几天的天气状况了。尤其在今天下午，你会注意到，在北台湾降雨是开始陆陆续续的出现之外呢，整个南台湾地区降雨也会慢慢的出现，包含像是因为西南风开始逐渐的建构起来，所以不止降雨持续在北部，在中南部的山区也会慢慢的出现，甚至有可能会来到大雨或者是豪雨等级。另外要提醒您的，就是在这个小油坑这边呢，累积雨量是已经来到了150毫米，所以要前往山区的都要特别的留意。最后在礼拜4的清晨是它影响时间最剧烈的，不止在整个北台湾地区降雨会持续之外呢，西南部西南风的吹拂之下，山区甚至有可能会出现大雨或者是豪雨，所以观众朋友们都要特别的留意。主播。好，看来速度真的是比较缓慢，但之后有没有可能会加速？如果会加速，时间点可能落在什么时候？再请教玄统。好，我们再来看到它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就在我们台湾的东北角海面。刚刚有说到它是近似打转的情况，就是因为北方的太平洋高压依旧是非常的顽固，所以它没有办法上去。但是它有没有什么时间点会北转呢？目前预估的时间呢，是大概在礼拜5的清晨上半天的时候，它就有可能会北转，方向大概是往日本的方向去。但是我们还是要提醒您，就是在这过程当中，当然首当其冲的，包含像是台北、宜兰、基隆等地呢，都要特别留意，因为这间歇性的风雨，你可能现在感受不是特别的强烈，但是因为螺旋云带的关系，它可能是一阵一阵的，所以到下半天风雨最强的时候，到时候可能就会有一些来不及做好防灾的措施。另外要带大家来看到的，就是除了这个它的位置之外呢，就是未来几天它的天气变化。在今天其实是它逐渐靠近的过程，所以整个包含像是北部地区吹的是西北风，所以像是在雪山山脉迎风面地区雨水汽会非常的多之外呢，到了礼拜5之后，整个西南风也开始建构起来，所以在中南部的山区呢，雨势就会开始堆叠，甚至有可能会出现大雨或者是豪雨等级。而到了礼拜6，依旧是不能掉以轻心。这时台风虽然已经逐渐的远离台湾，但是因为这西南风依旧是很旺盛，尤其在礼拜5以及礼拜6这2天呢，西南风是最强的时候，所以整个西半部地区的民众都要注意。再加上这2天呢是这个年度大潮，所以低洼处很容易淹水。那么最后我们带大家来看到各个国家的模拟预测图，可以发现呢，其实在礼拜5的下半天之后呢，它就会逐渐的北转。那么北转的过程，就是它可能会再度侵袭到我们的琉球的北部，或者是往日本的方向去。所以要提醒，未来1周如果你要到日本的话，都要提前的做好规划。主播。好，确实是如此哦，真的不能够不小心的。再来看呢，是基隆的东北角也开始从今天早上呢就降下了大雨，沿海岸的地区更是卷起10公尺高的巨浪。狂风暴雨掀起巨浪。基隆外木山因为台风卡努进逼，海浪不断拍打。记者现在走在堤防上，可以看到风雨是越来越强，尤其是我旁边的海浪是相当的壮观，甚至是一波一波拍打到消波块上，浪高甚至来到6米左右。海巡人员也在岸边加强巡逻。不止外木山八斗子，这也卷起长浪。天色灰蒙蒙一片，海流湍急，浪高直接越过堤防。港区内渔民准备好防台措施，而望海巷部分鱼贩照常营业。没有什么鱼啊，差不多一半以上嘞，真的没有渔船出去啊，那没有什么鱼啊可以卖。大部分啊都是冷冻的啦，还有那个养殖的。台风这回朝东北部而来，基隆北海岸首当其冲。包含外木山、八斗子以及望海巷出现10公尺高巨浪，沿岸地区刮起11级强阵风，下午影响最剧烈，有机会转为12级强阵风。不止家家户户做好防台的准备，海洋广场上著名艺术雕像也要备战。予以贴上防台公告，游客感到新奇，争相拍照。很有趣，我觉得不会，我觉得蛮有趣的。时间越晚，风雨越加剧，建议民众尽量待在家中，减少外出。台北新闻刘新奎、高子尧、黄静芬、王思纯 SN 小组基隆采访报道。另外是基隆爱四路口，昨天晚上10点多开始淹水了，路面变成了小溪流，积水的高度甚至达到了15公分。
人行道已经变成小溪流，走过去都会出现阵阵涟漪，脚全部都湿了。排水口更夸张，直接变涌泉，涌出巨大水柱，田寮河水位比出水口高。只是卡努台风明明还没出路就开始淹水，店家赶紧架起防水栅栏，阻挡水势流进店内。积水甚至有15公分，大概是半个小腿的高度，民众只能在水中行走，就怕有人没注意滑倒或机车打滑造成危险，赶紧摆上三角锥拉起封锁线，警示民众。今天就已经这样子了，今天就没有下雨就已经搞成这样子了。哪有可能不担心说明天，对不对？民众真的好担心，台风还没来就这样，等真的来不就更严重？工程人员出动抽水马达，赶快抽水，但抽水马达好像也只能起一点点作用，还是要等田寮河水位退潮才能减缓情势。基隆爱四路口2号晚上10点多开始低洼道路几乎被淹没，原来是海水倒灌，直到半夜1点水才慢慢退去。而爱四路每次受到大满潮就会发生海水倒灌，市府将斥资2300万在田寮河设置水闸门跟抽水机，改善这个窘困。而3号上午在基隆港码头的海水涨潮也快要淹到路面，民众只能做好万全准备，台风期间也尽量不要外出。TVB 新闻刘新奎、严胜文基隆采访报道。好，最新消息是现在呢，新北市平溪的更生澳因为雨量超过了预警值，并且呢是陆续有零星落实。为了安全考量，现在台铁紧急宣布的是，平溪深澳线晚间6点前是全线停驶的，也提醒民众要特别的注意。而在宜兰这边风相当的大，汤围沟公园的泡脚池为了防台，水都已经先排掉了，还有摊商很担心生财工具会受损，所以赶到现场固定摊位。连线给记者苏佩瑜。好，转众持续带你来关心卡努台风的最新情形。现在呢，我们人就在宜兰礁溪的汤围沟公园这边，可以看到这里呢，原本水池都是满满的，并且呢，人是可以直接坐在石头上进行泡脚、泡温泉的。但是呢，受到台风的影响呢，这里原本有水的地方全部都已经卸掉了，甚至呢是几乎没有游客来到这，也因此说呢，店家附近的摊商是都已经停止营业。带你来听稍早店家说法。就是我们的东西一定要用那个帆布先盖好，然后整个这个棚子都要拉掉，不然它崩一墙那边有落山崩，整个棚子会飞起来。如果这个铁架都掀起来的话，就很恐怖。对，那个冬天的话有那个东北季风啊，有一次过年的时候，整个棚子好像在舞龙一样，整个棚子从那个铁架整个都掀起来，那蛮恐怖的。对，所以我们今天特意来加强，一定要都加好，不然东西淋湿掉也不好。那你们这样没有生意做，会不会损失蛮大的？也不会啦，1天而已啊。对啊，可能明天过后就没事啊。对，就稍微加强一下。好，可以听到呢，其实店家呢在昨天知道台风要来的时候，就是赶紧来到这边，把他们的摊贩呢全部都用帆布给盖起来了，甚至说呢，有的是用夹子，有的是直接用绳索来绑起来。另外呢，原本上面的帆布呢，也因为台风的关系，是讲它赶快来拆掉，因为店家说呢，这个风一吹的话，很可能整座的棚子都会跟着来飞起来。也因此说呢，他们今天呢是特地来到这边，除了要检视台风的状况之外，也要把他们的摊位给固定，以免说呢这个台风来起造成的影响，也害他们的生财工具会受损。那以上为掌握到情形，再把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而目前陆上警报的范围是在北基宜，那么这一次呢，总雨量预估大概是多少？有哪一些需要特别注意的重点嘛？再请教宣统。好，现在台风呢是步步的进逼当中，它还没有完全的靠近我们台湾。但是呢，其实除了北台湾间接的风雨有感之外呢，在角鱼效应的影响之下，包含像是在北台湾以及南台湾，像是在澎嘉屿以及在兰屿呢，都测得了12级的阵风，是非常的强的。所以现在开始呢，其实风雨就不只会出现在这2个地方。当然，在下半天开始呢，西南风建立起来，对于整个西南部地区都会有影响，甚至在山区雨量还会来得再更大一些。而在华东地区，可能感受上就比较不明显了，反而它的温度还会比较高。最主要就是因为吹的是西北风，所以南部吹的是西南风，所以整体呢，在华东是有可能会有一个背风效应，吹出来的会是一个焚风，像是在最高温呢就已经来到了39.1度，所以提醒民众都要多加的留意。那么来到了礼拜5之后呢，我们会发现其实北部的降雨已经开始趋缓了，但是这个西南风啊依旧是非常的强盛。我们说礼拜4、礼拜5是建构的过程，那么礼拜5呢就是西南风最强的时候，所以像是在整个西半部的山区呢，甚至出现了紫色，也就
就是有可能会来到大豪雨的等级，所以提醒民众在这段过程当中，都还是不要去山区会比较好一些。那么我们刚刚也提到说，在这个台风的上空啊，是有一个非常顽强的高压。那么什么时候会让它比较早离开我们台湾呢？看的就是这个高压。后来它会一分为二，主要在左边会有一个高压，右边也会有一个高压。但是因为现在深陷在安行场的情况之下，所以它现在是进退两难。但是到了明天之后的清晨呢，在右边的这高压，它会逐渐的引导它，就会让它往日本的方向去。这么一来，对于台湾北台湾的影响，雨势就会开始趋缓。但是整体来看，我们可以看到呢，这个台风为我们台湾带来的总雨量预测，目前在北部山区是来到最高可能会有500毫米，而在中部则是600，南部则是500毫米。而这个统计是预估到礼拜5之前，所以还不包含的是西南风建立起来之后，礼拜5之后的整个西南风导致的西南半部是降雨的情况。所以我们会持续的来带大家来掌握的，就是在今天、明天，其实整个中南部降雨会越来越多，越来越明显。尤其可以看到呢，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呢，整个西半部地区的水汽呢，无论是在山区还是近山区，甚至是平地沿海呢，都开始慢慢的出现了，甚至到明天会达到它的最高峰。而目前透过模式来看，预计这要一直等到下礼拜2，可能都会是如此。所以提醒中南部的观众朋友，出门的时候，即便这台风过了，这雨具还是要记得携带。主播。好，看来降雨的状况要持续一阵子了。感谢宣彤最新的一个整理汇报。而接着我们再来看到，受到了卡努台风外围环流影响之下，在屏东东港的风浪也不少，前往了小琉球的交通船身剧烈的摇晃，而游客就说好像在搭海盗船。小琉球码头有客轮要出港，尽管台风还没到，风浪看来却十分惊人。只见浪打了过来，雾蒙蒙一片，客轮也跟着上下晃动，摇得很厉害，犹如海盗船一般。看来真的让人不禁要捏把冷汗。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前往小琉球的航班船身剧烈晃动，像是在搭海盗船。不仅站在甲板上有乘风破浪的感觉，船舱内也可以明显感受到上下剧烈摇晃。学生们放暑假不怕受台风影响，就是要到小琉球玩，吃了晕车药抗风浪，结果如何呢？刚有晕船吗？没有，很像在坐云霄飞车啊。那有觉得风浪怎么样？比较大，海盗船嘛。由于风浪不小，东流码头的客轮决定明天停航。这时的东港码头一早就出现抢着搭船返航的游客及民众，他们大包小包提前返回东港，也有民众抢着搬运物资要送到小琉球。台电人员则是一早就运载一包又一包的机械零件，赶着要往小琉球送，期盼不要像上次的台风一样造成停电灾情。民众谨慎戒备，小心防台。TVBS 新闻林嘉义、林义邦屏东报道。中部山区今天清晨是下起了间歇性的豪雨，早上9点多，中横台八线24K 处左右发生的是大树倒塌，交通受阻。现场状况，连线记者罗一欣。好，主播呢受到卡努台风外围影响呢，中部山区呢开始下起了大雨。在今天早上9点多的时候，在中横台八线24K 有大树呢，因为雨势过大，整个倒塌挂在电线上，导致呢要通行的车辆受阻。有民众通报后呢，台电也先行前往断电处理。不少的车辆呢经过呢都要小心翼翼的绕过去。而其实呢，在今天清晨开始，台中山区就有下起了间歇性的好大雨，树倒压到电线之后呢，公务段的人员呢也赶紧先将树呢给锯开，移到路旁。经过1个多小时呢，就已经先开放了单线双向通行，让前往谷关还有东势方向呢都可以畅通。而谷关公务段的段长也表示啊，台风天跟汛期呢比较容易发生落石坍方或者是树倒的情形，请路过的民众呢要特别的注意。而这一次呢，树倒呢卡在电线上，台电的工程人员呢也不畏风雨，在高空中呢对抗强风，要赶紧来抢修。以上主播。
掌握最新消息是，卡努台风逼近台湾之后，越晚风雨越强，对空中交通的影响持续扩大当中。民航局最新统计，截至下午2点钟，国内线取消了71个架次，延误14个架次，而国际及两岸的航线则是取消了46个架次。以上一个最新的资讯提供给您。而接着来看到北基宜呢，其实今天呢就是一个放假的状况了。昨天晚上宣布之后，各大卖场就涌现了采买人潮，甚至你结账啊排队要排40分钟。而今天一早，卖场人员紧急补货，有其他业者说，他们蔬菜备货量比平常多出了3倍。空的，上下2排都是空的。另一头，店员手没停过，高丽菜一颗接一颗补。一个早上，蔬菜类已经补了2车，还没补完。因为卡努台风来袭，北台湾首当其冲。周4这天，北基甚至还放台风假，民众当然动起来，冲超市采买。想要的都被抢光了，没有这些都是比较可以摆得比较久的，它才有啊。怕东西晚上没有东西吃，就赶快出来这边买东西。打开感觉还有星星，怎么今天早上看好像就是变得比较大一点风吧。不少人说，一早到超市就是想避开周3晚上采买潮，再加上周4下午风雨可能更大，没想到部分蔬菜水果还是被买光，或是还在补货，只能先买一些来囤。一宣布台风假之后呢，到底人潮有多夸张？其实啊，店员就透露说，每根的篮子几乎都是这么满，而且呢，还有像是泡面等等的，一个接一个来拿。但是呢，排队人潮就一路要排40分钟，而且一路的排到打烊。看看周3晚上采买状况，每一个结账台队伍都排长龙，各大超市都呈现拥挤。哦，昨天晚上才可怕，里面一堆人，每个人都一大包哎。而周4一早，美式卖场提早开门，人潮还不多，肉品、海鲜、蔬菜等几乎已经补齐。也是因为前一天肉品、烤鸡等商品被一抢而空，要备战台风，其实各大卖场也有准备，像是全联蔬果多备货1倍，趁势推优惠；大润发蔬果供应充足，家乐福蔬菜类多备货3倍，零食、泡面也都有。周3晚上业绩增加2成，爱买则是预估这波采买人潮会比平常超过2成，不过货量其实都充足，民众还是得看风雨再出门，不用急着囤货。TVBS 新闻，王张慧贤台报道。还有今天北基多数的餐厅、百货都是歇业的，但是北市南港有百货在营业，现场是否出现人潮？最新状况，连线记者慧贤。好，主播没错，时间呢来到下午时间了。现在卡努对北台湾的影响已经越来越大了。我们看一下外面，其实现在呢已经都下起了间歇的雨势，而且有越来越大的情形。那么今天北基宜都是呈现放假的状况，因此啊，很多的百货以及餐厅同样的也都是没有营业。不过在南港这边有百货今天是有营业的，但是他们呢就有提到说，因为呢越晚的时候风雨会越强，因此5点之后就会来做暂停歇业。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整个百货里面呢，今天来讲可以看到里面的画面包含了有像是知名的寿司店，已经有排队排了长龙，而且后位要达到10几组。另外像是连锁的咖啡厅，也同样，如果你要结账跟点餐的话，也通通都是要来排队的。还有的，我们往另一头来看，还有很多的一些餐厅啊，或者说是店家手摇饮等等的，今天也都是呈现要排队的状况。但是要提醒大家喽，因为呢这一间百货来讲，稍后因为雨势会越来越大，所以说只营业到下午5点钟。那么另外还有一些其他的百货，有像是大直或者是其他的百货，今天的台北的百货呢有超过20家，今天都是暂停歇业的状况。如果外出就得特别留意。他们为了舞台而生，他们为了光芒而活。我是郭书瑶，未来少女，每周6晚间8点 TVBS 42频道，我们不见不散。今天不知道吃什么吗？家有喜事牛肉面，严选上等牛腱肉，厚切大满足，6分钟就上桌。好吃是绝对骗不了舌头的。那就有奖，搭配独门秘方台式经典卤味，一口接着一口。家有喜事牛肉面卤味，一吃就有喜事。不可能吧？不可能吧？你以为我是他？不出去！没错，8月3号晚上9点，
883哈。锁定 TVBS 42频道，有最精彩的5000集直播特别节目哦。8月3号，不见不散。祝